就好像马云发明这个叫做 B to B， 对不对？这个商业的康说，这个一早就有东西，只是你想不到而已嘛，对不对？爱迪生发明这个什么电灯啊或电啊，这个东西从神创世界就开始有的嘛，只是你没有被发现而已嘛，是不是？他就发现了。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过程，我们再看下一章，就一下子就接到马太福音，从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一直下来到大卫14代，从大卫一直到巴比伦，他们被灭到巴比伦的时候，因为以色列的国家一分为二，扫罗、大卫还有所罗门3个王朝是同样统一的。到所罗门之后，王朝就分北国叫以色列，南国叫犹大。北国在主前722年就被当时候的强盛的帝国，就亚述帝国灭掉。南国比较晚，在主前586年就被巴比伦灭掉。所以他以南国为主，所以大卫到被俘虏到巴比伦14代，因到巴比伦被俘虏之后呢，约西亚一直下来到约瑟、玛利亚丈夫到耶稣基督，一共14代，所以总共从亚伯拉罕到耶稣基督一共多少代？42代，都算得出来。那亚伯拉罕离开我们大概多少年呢？4000年。亚伯拉罕离开耶稣基督大概2000年，耶稣基督到我们现在多少年呢？2000多年，所以大概4000年。这个历史数字非常的美，所以我叫之后去他们读经，你叫人事时地物读出来，你叫名字读出来，叫数字读出来。我们通常读圣经，看到数字就不读，看到名字就不读。数字跟名字是所有合约里面最重要的。圣经叫做旧约、新约，都叫做约，神跟我们打的约。所有的 contract 里面最重要是什么？名字跟数字。你看内容价值不大，你看内容，哇，可以得到1000万美金。一看名字，受益人不是你，你高兴干什么？说名字很重要，是不是？一看，哇，名字是我，数字一看，1.00000，那没有多少钱啊，你高兴的干什么呢？所以数字跟名字是最重要的，但是我们通常不读数字，也不读名字，所以解经没有系统，没有系统，名字数字就是历史。一个老外人跟你讲，请问春秋战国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跟他讲内容，他也听不懂，打来打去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春秋有5霸，战国什么有7雄，他是我宅的，我懂了，他就回去美国了，对不对？他告诉我，这不叫春秋战国了，春秋有5霸，战国有7雄，你看，对不对啊？对呀，对一个老外来讲，其他就100分啊。如果他能够讲出5霸是谁，7雄是谁，那更好了。他讲不出来，起码他知道啊。所以事实、历史很重要。所以我们看到从这边一直下来到耶稣基督，亚伯拉罕说2000年，耶稣基督到我们现在4000年。我们再看下一章，最后这一章，我们相信你听到我讲，从前面的历史，从现在向前推，从圣经历史从最早向中间推，中间都会联合起来。所以以赛亚一个先知，第2章第4节有记载这样一个故事，我们一起读下来。他在列国中施行审判，为许多国民断定是非。他要将刀打成犁头，把枪打成镰刀。这国不举刀攻击那国，他们也不再学习战事。他讲到耶稣。以赛亚预言有一个神的儿子，他来到列国施行什么审判？当耶稣基督来到地上的时候，我们的罪已经得到赦免。第一次耶稣基督来了没有啊？来了，生在伯利恒的马槽里面。所以我们人类的罪全部什么解决了？因为他在十字架上面为我们罪钉在上面，他流出每一滴的血。在前面的人，在后面没有来到世上的罪都什么都解决了。所以教会今天告诉人的好消息，就是你的罪已经什么赦免，这是好消息，你知道吗？第一个好消息是什么？好消息是你的罪得到赦免了。一个判死刑的人，假设我是个判死刑的人，有2个情形，我不知道我自己判死刑。
因为无知。说我还去追求漂亮的女生、好的车子、好的房子，因为我不知道自己背叛的事情。说我每天为了地上的事情忙忙碌碌，我没有放下。第二种呢，就是他知道自己犯的事情，那你说他车子，他要不要？没有价值的，是不是？那明天就要枪毙了，明天就要死刑了。你说老兄，我送部法拉利给你好，跟你啊，你送我没用的，我明天要枪毙了。说两种人，一种是自己已经犯事情，他不知道；一种是知道，不管知不知道，答案就是什么？判的事情。你知道的人，他不会再去追求地上的一些物质；不知道的人，他拼命去追求地上的物质。如果他真的明白他的人生，他不是去追求地上的物质，他应该去拜托那个法官赦免他的罪。好明白吗？今天地上的法官判你死刑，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但是地上的法官只能判你肉体的死刑，他不能叫你判你永恒的死刑。但宇宙的神，他可以判你永恒的死刑。所以你应该去求他，让他赦免你。赦免你了以后，你的车子、房子才有价值，阿们吗？对一个死囚犯来讲，他最重要的不是去追求他车子、房子，是去拜托那个法官赦免他。今天神已经赦免他了，但这个消息没人知道。就像刚才讲，他判事情他不知道，所以我们还在拼命在外面追求房子啊、车子啊、地子啊，那个很重要，但是你没有得到赦免，你的价值就不大。当法官判你死刑、赦免你，房子、车子、家庭才有价值。所以神已经赦免了我们一切的罪，这是教会的责任，要告诉那些不认识自己的人，神已经赦免你了。但问题是你要不要？就好像排林斯利已经发明了，你感染了以后，你不知道有个排林斯利被发明了，你自己去草药啦、拔罐啦、针灸啦，没用。你去研究一个抗生素，你也不是天才。现在告诉你，已经有什么？才能是你的，你只要愿意打一针吃下去就解决问题，这叫做恩典。我们不知道的人拼命去研究这个研究那个，一点用都没有。所以这个他讲的耶稣，他在列国中要行审判，许多国为许多国定是非，现在是没有是非。我前面讲谁都没有是非。George Washington 在美国是英雄，在英国，在这个佐治三世的皇帝里面，他是个眼中钉，是个叛徒，没有的。他要将这个他是什么？他们是讲到我们列国的百姓，百姓要将什么？刀打成泥头，把枪打成镰刀。这国不举刀攻击那国，我们也不学习战士。接后面那句话，将他们变成我们，就是联合国的宣言。所以你去这个沃盛顿 DC 联合国大门里面就写了这句话：我们要将刀打成镰头，要将枪变成镰刀。这国不举刀攻击那国，我们也不是在学习战士。这句话有没有做到啊？没有做到。经过2次世界大战，每一次世界大战主席一个协和国，一个第2次世界大战整个联合国，他们也懂点历史，懂点圣经，将这个以赛亚书第2章的后半段放在联合国的大门门口。他们每天不停地在学习战士，他们不停地将泥头变成刀，将镰刀变成枪。所以在末世的时候，我们如果看不见神在历史里面的重要角色，我们的人生是非常痛苦。所以人类的历史，我们有什么共同的祖先？我们的盼望不是在地上的是是非非。这么多的王朝，约克王朝去哪里？大明王朝去哪里？每一个王朝都要过去，因为看得见的东西都不会永恒。但是我们神掌握了明天，他知道，他要了解。今天问题是我们不知道，所以教会有责任告诉那些还没有受洗的朋友们，告诉你们，排林斯利已经发明了，救恩已经完成了。
你的罪已经得到什么赦免了？你只要，你就可以得到这个属实。我们最后来唱首诗歌，我知道谁掌握明天。我们请敬拜团一起来服侍。我们请弹一句，我们就唱。我们唱第一节，我知道谁掌握明天。我不知明天将如何，每时刻。许多事。
罚我们，放下我们自己。最后，我再为你唱一遍，但愿你能够接受耶稣基督。许多事。有这么多的人愿意接受你的恩典，愿意接受你的救赎，他们站在你的面前，我们只有匍匐敬拜，我们只有将荣耀来归给你。站在前面的朋友们，我要带大家做一个觉知的祷告。什么叫觉知的祷告呢？就是我打开我的心，我接受耶稣基督做我的救主。只要你打开，你不要想这么多，在哪里，在那里。圣灵无所不在，你打开你的心，打开你的口。圣经里面说，口里承认，心里相信，此人必要得救。所以我带大家做个觉知的祷告，因为是你人生一个非常重要的宣告。我祷告一句，你打开心，你祷告一句。这个觉知祷告祷告完了以后，你就是神家的人，你的罪神已经赦免了。你下面有一件事情。你的教会受洗的时候，你做一个公开的承认，公开的见证，我已经归给神，我已经成为一个新造的人。所以我祷告一句，站在前面的朋友们，跟我祷告一句。你说我站在后面，我刚才没有出来，现在很想做觉知祷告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一样，站在那边也可以做一个祷告。亲爱的救主，我感谢你，我现在才知道。我人生有很多的难处，很多的苦难，其实是不需要的。我将方向弄错了，我将目标弄错了。我现在已经找到有很久的目标，就是耶稣基督是我唯一的救主。我现在打开我的心，打开我的口，承认耶稣基督是我唯一的救主。从死里复活，我相信你是神的独生儿子。我要一生成为你的救，你要成为一生成为我的救主。我是你的儿女，亲爱的主耶稣，我将我自己交在你的手里面，求着你祝福、带领，将这个恩典赐给我。让我有永生的生命，成为神国的儿女。我这样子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。我们仍然闭上眼睛，我要为大家来祝福。我要神给教会的权柄，教会给我的权柄来祝福站在面前。刚才开口祷告的弟兄姊妹们，你们这个宣告震动了黑暗的权势，死亡不能捆绑你们，你们属于神的儿女。你们有永远的生命，主祝福站在你面前所有开口承认你主名的人，你要一生保守他们，一生眷顾他们，让这些孩子们走在你的道路里面，要成为教会的祝福，要成为他们家人的祝福。主，我们将这些新的弟兄姊妹恭敬的仰望你，让神得到最大的荣耀。让我们得到最宝贵的救恩。我们这样子祷告，是奉耶稣基督的名。